选战倒数时刻，政坛即将刮起龙卷风，风起云涌，舍我其谁？无畏风强宇宙带您逼近选战暴风眼。冷静心力，揭发真相。戴立刚、顾敏仪双主持，董志生每天麻辣开讲，有话直说，敢呛敢冲。最混乱的时代，最敢讲的节目。10月1号晚上9点起，今晚龙卷风，凯尔加1，直扑选战暴风眼。